娱乐圈不缺美女，但能让人印象深刻且眼前一亮的并不多。萧蔷便是其中之一，曾被称为台湾第一美女的她，尽管已经54岁了，但是萧蔷一直没有结婚。不过她的身边从来不乏男人，说起萧蔷的感情故事，又无不跟有钱人包养、插足以及数不清的绯闻有关系。而这位大美女对于包养的定义，也有她自己的深刻理解。她对我好，又有钱，未尝不可。况且有钱人不见得都是富商，所以没有所谓富商包养的事，只要真实的喜欢我，彼此相处到老都觉得有趣就很好。当年萧蔷也是无数台湾富太太的公敌，和李嘉欣持量行凶，辗转豪门如出一辙。萧蔷的绯闻情史数不胜数，背后的大佬也是一个接着一个。萧蔷出生于1968年，她从小便受尽了家人的宠爱，还经常和一帮男孩子到处玩耍。还在上小学4年级时，萧蔷便对班里的一个男孩生出了好感，还费尽心思地和他成为了同桌。萧蔷表达爱意的方式十分特殊，就是整天欺负他，结果整得人家小男生哭着回家告诉了父母。萧蔷的母亲看着女儿像个假小子，也是愁眉不展，于是下定决心要把她培养成亭亭玉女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萧蔷留起了长发，长大后还烫了一头当时非常时髦的大卷发，站在人群中十分显眼。学生时期的萧蔷就已经收到了无数封情书，不过她并没有放在心上。毕业时到了同学互相留念的环节，萧蔷懒得照相，只把一张婴儿照留在了同学的纪念册里。但也正是这张婴儿照让一位广告导演注意到了她，并且邀请她拍广告。拍摄之前，导演特意通知萧蔷别化妆。当天萧蔷也确实素颜赶到了现场，不过由于长相太过美艳，她被导演误会成化了妆，还遭了一顿骂。多次解释之后，导演才相信她是真的没化妆，不过也被她天生的美艳惊艳到了。几年后，21岁的萧蔷正式成为了一名模特，还拍了一支丝袜广告。没想到丝袜广告的俗套情节却被萧蔷表现得十分优雅，这让她迅速在广告界站稳了脚跟，还获得了多个模特奖项。她不仅拍摄广告走 T 台，期间还出演过钟镇涛《舍不得》MV 的女主角。当时马景涛和萧蔷在同一家模特公司，他对这个美艳的小师妹甚有好感。后来马景涛进军了影视界，还得了金钟奖，在影视界有了几分重量后，他便把萧蔷推荐给了情深无怨由剧组。此后萧蔷拍摄了许多经典影视剧，出演的角色个个美艳动人，最受欢迎的莫过于《小李飞刀》中的林诗英，也有很多人说这时候的他是颜值巅峰。萧蔷在影视界越来越受欢迎，在生活中也是得到了无数大佬的青睐。1990年，年仅22岁的萧蔷就已经被评为台湾第一美女。之后她谈了第一个男朋友，她的初恋是一个外国人，年纪比她还小。虽然那时候萧蔷已经小有名气，但她却对这个小男友有求必应，两人出去玩耍都是由她买单。一段感情需要两人共同努力，一方卑微付出也不能长久，所以这段感情只维持了一段时间就不了了之了。不过台湾第一美女的名号可不是白得的，萧蔷的身边从不缺追求者。那时候有传闻说，很多家庭主妇相夫教子大半生都抵不过萧蔷勾勾手指。后来在出演《爱在星光灿烂》时，萧蔷应当惯了模特，在演技上还是颇有不足，多次表演不顺，导致她经常被导演何东兴破口大骂。为了讨好导演，萧蔷只能找到何东兴深夜探讨剧本，还为他削苹果不小心割破了手。媒体捕风捉影，爆出了萧蔷为情割腕，但萧蔷却是极力否认。不久后，台湾富商曹兴诚在一起机缘巧合下认识了萧蔷。曹兴诚比萧蔷大21岁，早已事业有成，是台湾科技界的大名人。面对大方富商的追求，萧蔷的身体也是瞬间毫无抵抗力，很快就沦陷在曹兴诚的怀里。曹兴诚也是对这个第一美人甚是照顾，直接送了萧蔷价值上亿台币的豪宅。外界对这段忘年恋十分不看好，但萧蔷却是很想得开，他对我好，还有钱，何尝不可。不过富商身边也不缺美女，尝够鲜后，曹兴诚又和苏慧伦生出了感情，萧蔷住着豪宅全身而退。1996年，萧蔷参演了《一帘幽梦》，观众看够了玉女型女主，转而对美艳的女二萧蔷产生了浓浓的爱意。那一年她在拍戏时和林瑞阳生出了感情，不过当时林瑞阳已经是有妇之夫。据知情人士透露，当年萧蔷确实很喜欢林瑞阳，但碍于对方有家室，最终只能不了了之。之后林瑞阳离婚，还有很多人把萧蔷当做了替罪羊。直到张庭和林瑞阳恋情曝光后，萧蔷头上的帽子才成功拿掉，
2001年，萧蔷因出演《家有仙妻二》《小李飞刀》等剧人气高涨，又结识了建材大老板林金龙。据说当时林金龙送了他豪宅之后，还花了几百万台币为他装修，屋内设施尽显豪华，光化妆间就有几十平米，还在天花板上装上了电视。这样装修的目的就是怕美人在护肤时无聊，不仅费钱还用了心。除此之外，林金龙一年还给萧蔷8000万台币的零花钱，当时萧蔷还动了想嫁给他的念头，但两人最终还是分开了。就在同一年，某公司老总黄孔祥邀请萧蔷做自己精品店的代言人，明星效应果真厉害，这家店此后的业绩果然直线上升。黄孔祥觉得萧蔷很旺财，于是多次邀请他做公司代言人，在多次交易后，两人日久生情，多次公开亲热，丝毫不避讳。没多久，媒体又爆出萧蔷插足范可清的婚事，直接导致范可清和崔台菁分手。虽然绯闻缠身搞得萧蔷的名誉不好，但萧蔷却是不以为然，他倒是认为这些绯闻能给他更高的热度。虽然不为绯闻烦心，但萧蔷却因另一个美女的出现有了危机感。2003年，29岁的林志玲因一支丰胸广告走红，大她6岁的萧蔷有些慌了，稳坐十几年台湾第一美女的宝座，不过几个月就被林志玲轻松取代，萧蔷心中很是不甘。萧蔷表示林志玲给自己打过下手，还称等她红个10年再说吧。此后萧蔷更是放飞自我，在多位富商之间辗转徘徊。不久后，萧蔷又卷入了吸金案，被爆出被张钟生包养，还接受了大量贵重礼物。不过萧蔷表示这件事和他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两人只是合作关系，但这件事还是让萧蔷的口碑一落千丈，事业也一路下滑。为了再次翻红，他只能找到了穆小光。提到穆小光，这个人更不简单了，范冰冰就是他一手捧起来的，而且身价不菲，随手投资一部影视剧也是不在话下。2006年，穆小光投资拍摄了朱孝天版的《楚留香传奇》，萧蔷得到了出演水母音姬的机会。据说两人多次深夜探讨剧本，玩得不亦乐乎。一年后，萧蔷又被爆出做了黎耀文的小三，经常出入他的餐厅。据知情人士透露，餐厅里的工作人员都叫萧蔷老板娘，十分有气派。此后两人多次被拍到当街拥吻、暗中约会等等，就算被拍到，萧蔷还坚决不承认，表示两人只是朋友，去他的餐厅只是学做菜。不过不久后，他就被黎耀文的太太收拾了一顿，身上还挂了彩。没多久，萧蔷又被拍到和某公司老板徐嘉森亲密出行，在餐厅吃饭时，大老板被萧蔷的撒娇治得服服帖帖，连忙为他端菜献殷勤。吃完饭后，两人一同回到萧蔷的住处，待了2个小时才各回各家。不知道是哪出了问题，两人的恋情变淡，徐嘉森被淘汰出局。你以为这就是终点，还为时过早。2008年，萧蔷被拍到和齐秦在台北一起甜蜜的吃涮涮锅，萧蔷却一直强调是朋友关系，是纯友谊。次年5月，两人在北京又被拍到手牵手走出火锅店，后来两人又被拍到一起吃日本料理，交谈甚欢。齐秦更是不断向萧蔷靠近，甚至还撩起了萧蔷的头发，这就是所谓的纯友谊吧。萧蔷曾在采访时说道，我对待爱情的态度就是不主动不行动不心动。在媒体的询问下，齐秦解释说，就算我喜欢他，他也不一定喜欢我啊。不过这段不被承认的恋情，2年后随着齐秦结婚画上了圆满的句号。可能总是被别人包养，萧蔷真的腻了。年龄越来越大的他，开始走上了包养别人的路。他的小男友是一个90后，把萧蔷伺候得服服帖帖，真是风水轮流转啊。虽然萧大美人情史丰富，饱受非议，但他并不在乎，因为他曾说过，我桃花多，观众才会喜欢我啊。如今昔日的台湾第一美女都54岁了，但身材依然傲人。萧蔷的情史虽然劲爆，但他却始终认为自己每次恋爱都是奔着结婚去的。对于萧蔷的美貌，很多人都不会质疑，年轻时的他光凭美貌就能夺得一切。不过随着时光流逝，岁月不仅在他脸上留下了痕迹，也让他因为情史太过劲爆出了口碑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，欢迎点赞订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